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今天的影片。这是京都出差的第3天。那第一天去了宇治、福建地区，第二天呢，则是主要在鞍马山。那第3天上午在蓝山，下午一样会在蓝山。那吃完了午餐以后呢，我就继续往下移动。那这里是先到旁边的这个长吉光寺。10月中旬的京都枫叶还没有全红，目前只有满地青色的青苔，看起来非常的舒服。然后呢，我就从长吉光寺后方的陡坡，有很漂亮的这个步道，旁边有满满的青苔，往上一路上向上爬。这座寺庙是顺着小仓山的山坡地形建造的，这段爬坡有点喘，但是我就继续往上爬，然后我就发现其实有不少观光客也会跟着我一起走。当然中间就坐着休息也是有的。长吉光寺这里也是非常的有历史的。这间寺庙建于1596年，最早是日莲宗高僧日真上人的隐居草庵。走到最高点后，站在山顶往下看，整片京都盆地完全没有高楼大厦遮蔽，视野非常开阔。我最喜欢这种景色了。继续往下走，会有看到多宝塔，还有一些寺庙，它这个景色搭配有一点变色的红枫，加上青苔，真的是非常的舒服。提到的多宝塔是日本指定的重要文化财，完工于1620年。回到了街道。这一段其实很有趣，它是一条街道，然后在左侧会有好几个不同的经典有名的寺庙。继续往下走，来到隔壁的二尊院。这间寺庙是平安时代由嵯峨天皇下令建造的，里面同时供奉了释迦如来和阿弥陀释迦如来2尊主佛而得名。进门就是很有名的红叶之马场，古代是天皇专属的赏枫大道，现在是有变一些红色，不过还是蛮绿的，还是非常的有气势哦。虽然这边是蛮有名的，就是有国宝的佛像，不过通常这种地方的本店都不能拍，所以我到旁边的这个它的庭院，然后补了一些镜头，看看这个典型的江户初期的本堂建筑，搭配旁边小巧精致的日式庭院，木造的长廊，配上依稀带黄的树影，这种安静的角落，反而比都是人的大殿更有味道。后来呢，那个寺庙里面的工作人员跟我说，可以往后山移动，所以我就往上走了。这里的左边呢是去石宇町基，那右边是坟墓区。在日本，这种坟墓区变成观光景点，其实是蛮特别的一个状态。当作历史遗迹，然后保持敬畏的心就对了。那我往这边走呢，它是石宇町哦，据说以前是文人藤原定家编撰日本著名和歌集《百人一首》的地方。
不过现在只是遗址，然后有一个蛮好的展望的一个地方。那回到刚刚的岔路这边是坟墓区刚刚有提到。那这里呢，坟墓区这里有一个角仓辽乙据说是安土桃山时代的豪商。那另外有一区呢也很特别，它是旧三地陵，里面埋了日本古代的3位天皇。我在这边呢有稍微看一下，在那个墓碑上面写的，它很多都会写这个时间然后这个时间，然后去查一下，可能都是400年前，400年前、500年前就埋葬在这里的一些名人家族。结束了2间寺庙的参拜，那我又继续往这个街道往下走了。再来还有2间寺庙的参拜，也是我个人非常想要来的一个地方就是这里呢是非常著名的，可以一走进来就会看到这里的湿度比刚刚更高，然后也会发现它有非常美丽的苔藓这里就是非常著名的指王寺，是一间精致，它其实不大是一间相对精致的真言宗小尼姑庵。以前专门收留看破红尘的出家女性。最著名的呢是被大树覆盖的绿色青苔地毯，还有正殿那可以透过竹林覆盖竹林光影反射不同色彩的吉野窗。像著名的胎寺它要拜官的方式比较对一般人来说比较难的话，我可以建议说，对青苔藓有兴趣的朋友也可以来这边看它保存的状况非常的良好。另外呢，它刚刚旁边那里是它的一个就是小盆栽，那小盆栽就是在讲这边种植的各种多种的苔藓的种类这样子。那结束以后呢，走到旁边的龙口寺，这间寺庙前身叫三宝寺，基本上已经完全就是几乎没有什么观光客过来了。这里是古代平氏家族武士龙口入道看破红尘，在山中修行。这边相对于指王寺，它更少了那种人工装饰，多了一种荒山古寺的原始安静，走起来非常的自在舒服。那接下来大家就享受一下这种寂静的感觉吧。这边有一个小小的故事可以分享，就是我在这边拜官完以后，就是应该是说我付钱找到的钱呢，我当时没有注意，结果回来看那一个硬币竟然是韩元的500块就我不确定他们是不是故意的，但我相信应该不是故意的啦，就是只是这个钱对我也是非常的困扰。这里的街道往下走会到一个岔路，之后呢向左转会到有名的这个鸵鸟居本旧街道。这里很特别它保留了江户时代古早的茅草屋顶、农家和丁家建筑。
那左边这一间，我上一次有走到很里面，这一次就走到这里而已。它主要就是卖那个蚕茧做成的一个工艺品当纪念品。离开这一区以后呢，我继续往下走，我往回走。这一趟这里呢，就是走在他们比较乡下的街道上。那我的目标呢是前往著名的大觉寺。与刚刚都是风景名胜的感觉很不同，这里就真的相对还蛮有乡村的感觉。好，现在抵达了大觉寺这里啊，这里呢其实是有公车可以抵达的，不过我嫌那个搭公车要蛮多时间的，就走过来。大觉寺也是一个拥有非常优美的庭院，日式庭院的一个寺庙。其实来蓝山就是这样，它有非常多有历史的寺庙、神社可以参拜，所以如果有兴趣的话，可以做一些功课，然后走过来，然后看看它的这些就是历史，是蛮特别的一个旅程。这里是真言宗大本山大觉寺。这间寺庙建于西元876年，前身是嵯峨天皇的离宫，地位极高。在日本历史上呢，终结南北朝分裂的明德合约就是在这里签署的。不愧是跟皇室有关系的门基寺院，里面木造陈列和仿刺刻的阴体地板回廊。力气真的非常足。参观的人就是在这个回廊这边走，这边是不能下去。走到最里面呢，会看到一个池子，这个叫大泽池，是以中国洞庭湖为范本建造的古老人工湖，是日本最古老的唐风庭院水池。虽然我们站在这边看就觉得很美丽，但是因为前面在山的寺庙里面逛太久，等到这里这个庭园的入园时间刚截止，所以你虽然看得到有人在下面，但是我是不能下去的。站在外面远远拍一张，带着遗憾那往回走。其实我来的这个时间点，虽然看不能到庭园到池边，但是它这个时间搭配就是有点夕阳的感觉，也是蛮舒服的，颜色很美。它这个路线是原路回去所以到入口旁边会有这个贩卖部。这一次呢，我就搭公车回去了，走了一整天脚都快断了，赶快在路边买这个非常著名的艺伎的这个有艺伎脸的这个抹茶，然后呢，我就沿着街道回到这个蓝山最主要的街道。其实这个时候的观光客已经偏傍晚，所以观光客相对已经少了。那我就沿着街道往渡月桥的方向移动。那左边这个红红的建筑呢，就是早上来时的这个蓝靛。
南店的车站。那经过车站没多久呢，就会抵达渡月桥。那渡月桥呢，它是属于京都非常有名的一个景点，非常有代表性的。从它上游的宝金川，然后到这里大雁川，然后一直到最下游汇流的这个叫做跟鸭川汇流的叫做贵川。渡月桥最早是西元836年由僧道昌所建，现在的桥墩是由钢筋水泥防洪所有的防洪结构，但是它栏杆呢是用传统的这个块木打造，完美的融入在风景里。那当年呢，这个龟山天皇因为看到月亮在桥正上方缓慢移动，所以留下了4满月过渡月桥的名句。可以看到美美的10月的蓝山群山，虽然还是翠绿，但是夕阳把山头染成一片金黄，点缀着河面，点缀着这个顺流而下的日式木造屋形船，是原场非常够。继续往下走呢，回到这个蓝山公园的中之岛地区。蓝山公园有3个地方，现在是在贵川正中央的冲击沙洲岛，种满了各种姿态美丽的松树，然后继续往下走呢，就会到阪急车站的蓝山站，准备搭车离开。我先搭车到这个4条大宫这里来。搭到这里呢，我有一个很有趣的目的，就是我想要看在夕阳的时候的蓝靛长什么样，所以跑来这里补了一个镜头。然后呢，之后我就回到这个大宫站这边转车，4条这边转车。这里是4条站的 Kotochika 地下街百货转车，然后准备要回到京都车站。说起来这个京都车站的地下街算是蛮复杂的，所以我就有一个策略，就是直接上到上面。上到上面以后呢，我就可以很清楚的看到京都塔，然后就是可以找到路了，这是我一个习惯。进到车站里面先往右转，然后来到著名的大街断点灯阶梯，整整171阶的楼梯，布满了会变换图案的 LED 灯，非常壮观。然后又跟之前一样，来到10楼的拉面小路，吃了一碗浓郁的这个拉面。今天的整个疲劳在这一瞬间就完全被治愈了。那吃饱喝足呢，就顺着亮灯的阶梯原路走下去。买完新干线的票，然后呢就准备前往搭车了。我自己呢是到京都站是蛮多次，所以要找这个月台是还算好找。不过这个30-40个月台这号码真的很多，所以一定要保留时间来找这个车子然后找自己在哪一个月台。那一直往下走就会到这个就是新干线的月台。要离开之前呢，记得在这个特产店把最后要买的伴手礼要带回去。在日本工作，我们是学校实验室，其实没有这么大的要求，但是一般的工作对于这些伴手礼其实是蛮在意。很快呢，新干线就来了，准备上车。这个一上车以后，因为天都很黑嘛，所以我也没有拍到什么影像这样子。
我是从京都站，然后搭到新横滨站，然后转横滨线到桥本，再转京王线回到南大泽。那这一次的旅行，应该说这一次的出差总共3天，包含了第1天到宇治，然后到福建，第2天呢就是到鞍马山，然后第3天呢就是整天在岚山这样子的一个行程。感觉真的很特别哦，从古色古香，白天还在古色古香的京都，然后2个小时以后，就回到学校这里来了。到了学校，忽然发现他们有一个这样子的一个门，原来是他们要办这个 Miyako Matsuri 他们的都祭，看到学生在这个天气下还在努力的装潢、装饰这些，让我非常的期待这个祭典。感谢大家收看今天的影片，谢谢。